县府文化局日前办理一起心动2023南投剧场艺术季启动记者会，邀请参与艺术季表演的11个艺术团体代表与会。此次的艺术季包含音乐、舞蹈、戏剧、戏曲等不同属性的9场剧场节目，也邀请民众踊跃参与。我们今年的南投剧场艺术季啊，从6月11号到11月5号啊，要隆重的登场。那我们今年度啊，所定的主题啊，叫做“一起心动”，就是因为呢，台湾的地理中心碑就在我们南投的埔里，也就是呢，南投其实就是台湾的心脏啊。那我们从南投的心脏地带，透过这个表演艺术的舞动哈，让大家来一起心动。那这个是延续我们过去的双城艺哦，我们是希望能够借由这样一个活动哈，带动我们南投县整体的这个表演艺术的风气跟水平。县议员张婉慈感谢县府文化局以及各个艺术团体的用心规划，并表示暑假即将到来，邀请民众带着小朋友售票前往观赏，相信在此次一连串的表演当中，小朋友们一定能够受益良多。暑假快要到了，大家是不是还不知道要去哪里玩呢？那这次我们的南投县文化局也举办了相当多的戏剧表演，那也欢迎各位家长可以一起售票带小孩子一起到我们文化局以及埔里的艺文中心来观赏精彩的演出。那其实平常时呢，我们小孩子呢，除了在学校有学一些才艺之外，其实我觉得看的也很重要。那也真的是很鼓励大家一起来参加。那其实自身来参加，那感觉会更不一样。也希望大家用行动一起来支持每一位表演的团体。在节目安排上，不但有素人与演艺团队共同创作的客制化演出，更邀请到在地杰出演艺团队以及在南投扎根数年的国内知名演艺团队一起共享盛举，相信能够带给民众不同感受的艺术体验。记者邱秉俊，南投市采访报道。